怎么样利用身心灵的各种牌卡来获得客户的信任？以牌卡来说，其实牌卡它是一个非常好的工具，也就是我们在接收宇宙讯息的工具。所以其实你自己的自身锻炼很重要，因为当你的自身锻炼足够敏锐的时候，不管是牌卡，又或者是任何一点小讯息，都可以让你知道客户现在实际的状态。而当你知道了实际状态，你就能够让客户信服，你就能够让客户觉得你很厉害。